回来，年代小确幸这段节目面食争霸战，我们先来品尝台湾的国民牛肉面。这碗牛肉面真的是大有来头，因为是第一碗被做成泡面进军到日本的牛肉面。迷人之处在于川味的汤头，是用四川的香料炒制，再加上长时间熬煮的牛骨汤，喝起来浓郁香辣，配上牛筋牛肚，还有腱子肉跟牛肋条，分量十足。一匙、两匙、三匙，来自不同锅里的调味，综合一起就成了这里独有的口味。腱子肉、牛腩、牛筋、牛肚，精心摆盘，最后冲上热乎乎的汤头。正念之宝，天官赐福，面如其名，一次能品尝到四种部位。炖到软嫩的腱子心肉，肉汁满满的牛肋条 ，QQ 的牛筋，还有各位的牛肚，配上招牌川味汤头，浓郁肉香中带着香辣，越喝越过瘾，越喝越停不下来。他们家的辣很棒，因为层次感非常好。川味里面有一点点麻，辣度够，所以它的味道特别好。让客人竖起拇指按赞，是因为老板对肉的要求很高，选的部位可以说是相当精华。最顶级的腱子，因为腱子肉有分很多很多种等级，然后我们的腱子心就一头牛做量大概七碗而已，肉里面又有带一些筋，那就是可以把它炖成很软嫩，然后肉又不会松散，然后可以到几乎入口即化的部位，有一点牛肉的咬劲。一块肉只能做七碗面，下重本用牛腱心当肉块，搭配的川味汤头也是经验老道的牛肉面达人传授的传统滋味。大部分都是四川的一些香料，很多客人会跟我们的红烧汤头 confuse 掉，其实两个都是红烧，只不过是不同的师傅不同的用汤用肉。那川味这个招牌红烧，它是牛肉面老店师傅传承给我们，他们在台湾已经流传了六七十年了。另外的清炖汤头搭配半筋半肉，汤头鲜甜，甘醇不油腻。清炖就比较清一点，清汤的感觉。牛骨之外也会加一些蔬果，对。然后我们那个汤底必须熬至少48小时，那所以是会用了3个工作天来熬，所以我们那个骨汤的炉子，就是骨汤锅要那么多锅，就是这个原因。除了汤面，干面也很受欢迎。大块牛肉配上细面，加上特制牛油酱汁，香气浓郁。吃法还可以多变化，带点酸味的辣椒酱，辣度刚刚好。吃辣者可以挑战一下魔鬼辣椒，用死神辣椒炒制，麻辣带劲。很辣的那个魔鬼椒，这个辣度确实是比较不常见。把传统味道赋予独家滋味，是老板刘任尊坚持十年的不变滋味。问他为什么会爱上牛肉面，他笑说是学生时代的一个梦想。下课那种很多眷村的牛肉面，然后口袋又没什么钱，就是每次都是闻着那个香味饿了肚子回家，然后就是自己梦想，好想要每天吃牛肉面。然后当兵退伍，然后出社会工作几年之后，我是试着想要自己创业，然后刚好有一个老前辈，因缘机会下，老前辈他认识这个牛肉面老店的第一代的一个唯一懂一整套的一个老弟子，然后想他要退休，感觉很有干劲，如果我把这个当作事业的话，应该也是可以长长久久下来。原本是业务的他，常常当空中飞人，长时间磨出来的韧性感动了老师傅，但没开店经验，真的是万事起头难。4、5点开始开门，不懂慢慢背，然后到10点休息，不知道怎么收到半夜回去，然后我每天工作十几个小时，然后身体又烫伤割伤。但他不放弃，不断改良，加上姐姐的帮忙，慢慢累积人气，更让这碗牛肉面成了第一碗被做成泡面进军日本的台湾牛肉面。连小菜他也很用心，甜甜的卤花干，每一口都吃得到牛肉汤汁，软嫩的牛肚，还有妈妈味的牛奶。年轻想法也融入到传统美食中，吃牛肉面配上一杯王美饮品，浓厚抹茶搭上香滑牛奶，拥抱传统走向时尚，创造出有个性的国民美食。记者萧黄茂通台北报道。